接着演奏入新中学校歌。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午安，欢迎您透过未来电视网的现场转播，在12月10号礼拜三一起来到台中棒球场，来欣赏2014年第二届黑豹旗全国高中棒球大赛。32强的赛事持续火拼进行哦，今天在D组的部分同样有两场精彩的比赛要带给大家。首先呢，在第一场将由新北市的鹰歌工商出战屏东县的陆兴中学。那进入到后半段的黑豹旗赛事哦，整个球队的实力是越来越强，今天在32强是来到了第7天，两支木棒组的对决。那这场比赛的转播工作呢，将由球评钟崇彩钟教练和我张扬以及全体辛苦的工作同仁一同为大家带来现场解说及转播的服务。钟教练好。大家好。在第一组今天是有2场比赛，这场是鹰歌工商出战陆兴中学，那在下一场呢，紧接着会由3名高中出战苏澳海事的比赛要持续的进行。今天在一局上半担任先攻的是鹰歌工商，来看一下这一场比赛预测有奖征答，获胜的队伍预测一下，请将您的姓名、地址、电话 email 到 baseball@vl.com.tw， 就有机会获得黑豹旗的硬碟。那每场只有一个名额，所以在下午4点半前，想要得到这个硬碟的观众朋友要赶快的来参加活动。昨天的一个有奖征答的得奖名单呢，则是嘉义市的诚信的球迷，所以这个名额每场只有一次啊，所以要好好的把握住了。在一局上半担任先攻的是鹰歌工商，首棒打的是刘凯伦，2棒赖胜雄，3棒是白少瑞，4棒任宏伟，5棒是徐威成，6棒刘志荣，7棒是张成礼，8棒施博元，9棒是刘志军。这是今天鹰歌工商的先发打击1到9棒。那陆兴中学所推出的投手则是李孟章，搭配的捕手杨宇威，一垒手卢俊宇，二垒手杜家荣，三垒手是林鸿修，游击手彭和明，三名外手分别是邱伟轩、周正颖以及潘宏伟。一开始出棒扫到是在中间方向，中外手移动过去，顺利的掌握住了，很快的就解决了刘凯伦。这个球哈，见高不见远哈。对外野手来讲呢，难度不高，这主要就是要注意这个中午的阳光了。李孟章今天担任陆兴中学的先发投手，当然今天其实在两边的教练团都是鼎鼎大名了。陆兴中学的教练团是总教练萧良在先生，还有林义珍，还有郑百胜。对整个的一个教练团很健全哦。对，这稍微就是差了一个投手教练哦，打击的还有跑垒哦，这外野守备啊都没有什么问题。
还有这个肖朗在是属于这个也是很好的一个内野手。那在英歌工商的教练团也是非常的有名啊。现在看到的是今天担任三垒跑垒指导员的王传佳教练，还有郑昌明教练，是都是李明进也是职棒的啊。对，所以啊这个整个的一个比较健全一点，要有投手教练，然后有内野擅长的郑昌明，王传佳的打击也不错，所以教练团的本质是比较完整。对，都是从职棒退役下来的球员担任教练的工作。球数投到了一个好球三坏球，打击的是第二棒赖胜雄。嗯，坏球，哦，室外球保送，是比较偏高了啊，所以从一好三坏啊，这个应当投的好球投不进来的话，控球稍微是他的问题。李孟昌在一局上半时先解决了刘凯伦，现在保送了赖胜雄。我身高有178，今年是15岁，高一的年纪。打击轮到第三棒白少瑞。塞了一个内角的速球，偏低的位置，打者没有出棒。球速差不多在130到125了哦，所以速度普通了哦。那今天担任先攻的英歌工商呢，在前两场比赛也都是对上社团型的球队，算是都是大比分来赢球。第一场对新竹高中15-0，第二场对华江高中是35-0。这比赛啊的分数啊会越来越缩小了哈，没错，这要看到5局的比赛不多了啊，7局还有机会，但是9局很正常，等于说9局就是基本盘了。对，因为分数都咬得很近。一垒上是赖胜雄，这一棒扫出去是在左半边。结果是一支平飞安打的出现，一垒上的跑者继续的绕过二垒往三垒推进，得分了，继续绕过三垒要往本垒冲，三垒安打。哇，白少瑞在这个时候呢敲出一支带有打点的三垒安打，也让英歌工商在一局的上半就率先先持得点，得到了1分，1-0领先。这一个左外野的车部边的三垒安打，左外手似乎对这个场地啊还不是太了解，结果是一路追着球在跑，不大了解，所以耽误了一些时间，然后传球的距离又远，所以形成的三垒安打。通常啊是左外野的话是形成二垒安打的机会比较多了。英歌工商打击轮到第四棒。第四棒的任宏伟呢，在前面两场比赛都是担任中心打者的打击任务。现在也是有很好的得分机会。这一棒咬中在左半边，又是一支平飞安打。看看啊，左外走，主力球二垒安打，这二垒安打没有问题。这次的处理球就比较好啊，结果都是两支都是长打，所以连续两支车部边的长打，而且都是平飞球了啊，球滚动的速度会比较快啊，左外手要拦下来比较困难，所以啊投在内角高的位置啊就比较危险。李孟昌连续的对决都是被超出了左边方向的安打，打击轮到第五棒的徐威成。我今天一开赛，英歌工商的打击火力非常的猛。那陆新中学呢，在前两场比赛也都是赢球的，分别是击败了虎尾高中以及大园高中。球数一个好球，没有坏球。来了一个慢的，好球了哈！不过球都是在高的位置，都比较危险，球的位置比较不理想，所以这个整个教练团的话，比较欠缺的是一个投手教练，
所以你的投手的技术的要提升的话，会比较困难一点。勉强去捞，是一个界外球，是外角的一个变化球。火鹰哥工商今天在第一局呢，第三棒跟第四棒就扮演很好的中心打者的角色。是，这汪传佳在高中或是社会甲组的时候，他也是一位投手啊，气头重打的一位强打者了。想要吊一个高的，打者没有出棒。球速都是如庄老师所讲的，在130左右了。没有特别的快。对，你这个球的尾劲不够的话，就容易被打长打哦。天地打坏球是被吊中了，打坏球了，这是一个偏低的一个变化球哦。所以选球还是打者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功课。下坠的幅度很快，唯一的方法就是要选掉了哦。形成了两出局，打击轮到第六棒刘志荣。刘志荣今天是担任先发的一垒手，偏内角的位置。那陆新中学呢，在前两场是分别11-0击败虎尾高中，以及15-0击败大园高中，都是属于社团的球队了。对，失掉的这两分也是他们在这届赛会的第一次失分。出棒扫到是在游击方向，又是一支穿越安打，跑者停在三垒。这个跑会出局哦，因为左外手接到的时候，二垒的跑者还没有通过三垒垒包，所以挡下来是正确的哦。这个球巧妙的穿越了一个三游之间的安打，但是要看跑垒的位置。哇，这个左外已经接到了，这个二垒的跑者还没有通过三垒垒包，挡下来是正确的哦。这个半局的第三支安打。打击轮到第七棒张成礼，塞一个内角球，哇，球路都还是比较偏高。是，看起来是比较没有什么特殊的一个球种了哦。直球的速度130的话，对打者比较容易掌握。那你变化球又比较没有具备很好的好球率的话，这个就危险。英格工商在一局上半就先得到两分，还是攻占到13垒。这看看啊，会不会盗垒啊？这盗垒的机会是存在的，来试试看他的捕手的能力了。用了一个外角的变化球，是又是一个坏球。一开始的控球都丢在高的位置，也连续的被打者狙击。没有办法压低了哦。他没有办法压低的原因呢，教练要探讨哦，是不是在动作上有一些问题，或是有的时候压得太低，是不是整个的一个在扣球的时候的延伸没有做好，这个教练都要去研究了哦。球速形成了没有好球三坏球。偏高，还是控球的问题哈，是不是要喊一个暂停？如果说这一局再被打安打的话，分数会被拉开来啊，所以能够 hold 住2-0的一个落后的话，还有机会了。这是李孟昌呢，在这个半局第二次的室外球保送。我旁边的选手热身的速度也要加快，是啊，看起来李孟昌今天的状况算是蛮不好的。所以这个球队就是打击了、守备了、跑垒都不成问题，但是投手的部分稍微弱一点，所以投手的一个练习要增加了叫来。
现在是满垒两出局，打击轮到第八棒施柏元。好球进垒。对，这个暂停还是有一些鼓励的作用哦，就是看能不能够产生稳定的一个效果。现在等于说，英格工商有一棒就把比赛给拉开的一个大好机会。这个球投得还不错，稍微出去了一点。光是投手在担心好坏球就已经很担心了，哦，也没有办法去把他的一个位置来顾好。你看，又是偏高，所以哦，放球点了，跑来跑去不稳定了，是主要的原因。对，一个好球，两坏球，这是一个机会，看看，是不是能够把握，对打者有利哦。哇，又是坏球，有点控不太进去哦。这是他的问题哦，那个教练要看出这个问题哦。这个是控球的问题的话，需要调整是比较长的时间了哦，不会今天不稳，明天就好，这没有这种事情。好球，球数形成了满球数，两好三坏。哇，下一个球会非常关键。传力兵过去了哈，他进来哈，进准备了，准备被瓦力了。主棒扫到是在游击方向的滚地球，有一手拉了一下，结果没有办法做处理。哇，失误呢，掉两分呢。哇，这个失误实在是有点伤啊，特别是对投手李梦章来讲。对啊，掉这个不理想哈，这个失误掉两分呢。自己投手就已经在控球不稳了，防守上还不给他一些支援。对，还在扯后腿。简单的球没有处理好。现在比数继续的扩大，来到4-0。打击轮到是第九棒刘志军，这个失误很严重哦，这是2-0跟4-0的一个差距了。再一个好球进来，比较可惜了哈，所以一个 play 啊，造成的一个胜等于分数的差距有两分。对。还是压不下来。这投手啊，光是担心他的一个球的位置都后啊了。投都投不太进去，就算能下到好球，但往往也是比较红中的一些球路啊。对了，有这个用这个比较好的投手教练来调整，这个能够抓到他的缺点。球数形成了投手落后一好三坏。偏内角的位置形成四外球保送，对，糟糕了哈！哇，这个半局打了一轮了，炸导演哇哈，等级换了卡板，所以啊，这个高中的比赛要有双先发的准备了哈。伤害是已经造成了。不过游击手又扯后腿，不过这个控球不稳会持续了哈。现在看看这个投手的控球怎么样。在这个半局，陆行中学要更换投手，由背号八号的温浩然来接替投球的工作。这个协调性还不错，因为控球还会比较稳定一点。那原本的李梦章呢，是投了九个人次，整整是投完一轮，被敲出。这个棒球比较高点哦。
对摆动了，出手了，很顺啊。就要看他要怎么样解决这个满垒的危机了。目前已经是掉4分。对，如果有投手教练的话，就可以跟这个投手来做沟通哦，这个状况要怎么处理。 在一局上半，英歌工商就靠着3支的安打，再加上3次的四外球保送，又是一个满垒哦。打击轮回到第1棒的刘凯伦，刘凯伦是这个半局第2次上来打击，是，攻击欲望很强哦，就是打可以说是一上来就是第2个球就攻击了，坏球。 这球又更慢哦，这个球如果差不多是在125左右了哈，所以好的球队要有好的投手人才哦，那二方面又要有很会教投手的教练，好啊，又是偏高，也是有点控不太进去哦，练习的时候看起来还不错哦。 这个如果再保送的话，会一局就崩盘了。哇，投不进来！哇，反而是现在控球上第2任的投手温浩然也没有办法取得好球数，形成了3个坏球。哇，这第1局。 原本看起来两边的实力是差不多，但是英歌工商就得到了很多的分数，目前是4比0。哇，这样不妙了，形成了4外球保送，免费的把3垒上的跑者挤回来得分。英歌工商在这个半局得到第5分，取得5比0的领先。同时，这也是这个半局两任投手所丢出的第4次的4外球保送。 其实今天第1局的原本世博园那次打击是游击方向滚地球，有机会的解决这个半局了，但是又有失误又有保送，又被敲出长打，我这样综合起来失分就比较多。这一棒捞起来在一垒的上空，一垒手顺利的接杀，结束了这个半局。不过英歌工商得到5分，5比0暂时领先。 比赛来到1局下半，轮到屏东的陆星中学，先发1到9棒是潘宏伟，2棒杜家荣，3棒是卢俊宇，4棒DH王浩平，5棒是杨宇威，6棒林鸿修，7棒是周正颖，8棒是邱伟轩，9棒是彭和明。今天的先发投手李孟章呢，是已经被换了下场。至于在英歌工商的守备阵容方面，推出的先发投手是吴承玉，搭配的捕手任宏伟，一垒手。 刘志荣二垒手刘志军三垒手是赖胜雄游击手刘凯伦三名外手分别是许威成白少瑞以及施博源。今天英歌工商在一局的上半呢就得到5分的分数，对吴承玉来讲绝对是有很大的帮助。所以我们来看啊、哦，有投手教练的投手的投球的内容啊、哦，球不错、哦，一开始有143哦。 球的尾劲有，而且投到那出手的那个瞬间
那个球有摩擦到，所以他的尾劲会出来。当然在英科工商的部分有教练李明进，还有王专家也以前也是投手了，对，所以也会投也会打，所以打击方面王专家也教得不错。一个好球，一坏球，外角偏低的位置，140公里，削到了好球带。所以内野守备又有郑昌敏的帮忙，所以整个教练团比较完整了。兵哥工商的学校校方也都是非常支持这支球队。对，他们现在的问题，一个是取材了，第二个就是这个训练场地了，跟学校中间的一个距离。如果这些问题都能够解决的话，这个球队会越来越好。球数是两好球一坏球。主棒扫到是在游击方向，游击手没有办法去接到，一直穿越的安打，这个变化就被跟到了这个陆军的打击不用担心了陆军的一个教练团的成员呢，都是打击都不错，守备也不错的选手郑百胜在教打击也会有很好的内容。这个彭正敏恰恰他的一个启蒙老师就是这个可以说是郑百胜了，就是郑百胜教他的英赛奥。所以现在五分的落后就要看陆新中学怎么样的打回来了。是轮到第二棒的杜家荣，不过看起来投手还是英哥的投手比较有优势了，球速也是都蛮快，控球也相对来讲比较好。打者挥棒落空，球速形成两好球没有坏球。还是用速球跟打者周旋。对，前面的一个安打是变化球被打到游击区的一个穿越安打。而且他的优点还是他的直球了，挥棒落空，这是一个擦棒被捕，这地球金高照了对，速球的威力非常的强大，三振了打击的杜家荣，形成一出局。这两边一来一往的投手的比较差不多就是这场比赛的一个胜负的一个关键了。这一棒扫到是在右半边，没有办法接到，形成一支落地的安打。金高拱这个陆星攻击力很强稍微不注意这个五分并不是能够保险能够赢的分数对，这球进了一点也都蛮低的。也是直球这个球都是打往右半边左打者打往左半边。打击轮到 DH 王浩平，王浩平今天担任第四棒的打击工作。好球，这个投手是比较不用担心他四坏球的问题。那陆逊中学在前两场比赛分别是得11分跟15分。来一个大曲球，对手不一样这个打击的结果就只能参考了。对，因为碰到了投手的强度差很多了。来一个慢的，在偏高，两好球一坏球。那虽然对上湖尾高中那场比赛呢，陆逊中学算是对社团型的一个球队，但是他们得11分，挥棒落空。来了一个 high fastball， 还是连续两个变化球以后的一个 high fastball 的一个效果，所以三振能力不错，解决了王浩平。
比较欠缺的是得点圈的临门一脚哦，这个时候最需要的就是安打，尤其是长打哦。哇，这个球进到捕手的手套都冰冰冰冰，冰冰冰冰哦，你有觉得后面又有加速的那种感觉？对，感觉这个尾劲都非常的强。球数一个好球没坏球，打击的是第五棒杨宇威。吴成玉的速球还是他最主要的武器。球出一个好球，一坏球。嗯，内角球投得也不错。来一个慢的，哦，也削到了外角的好球带。是一个外角的一个走后门的一个好球，一个变化球哦。所以控球也都是速球跟变化球都能控进去，回棒落空，结果是用了三振，化解这个半局的危机。英格工商再次5-0领先。因为有你的掌声为我带来成功，非常感动。打几场？打几场了？这场第几场？第三。到家己听的哦。新北市的英歌工商在第一局的时候就得到了5分的分数，靠着3支的安打，其中有2支是长打。那当然，今天陆新中学的一个投手表现，算是前面开赛比较不理想。目前已经由第二任的投手温浩然在场上投球。当然，除了投手部分哦，打击上前一个半局虽然有敲出2支安打，但是遭到了对方吴成玉的3次三振，叫来，所以一局的下半也没有得分。对，打击轮到第三棒白少瑞。白少瑞在前次上垒打击敲出了1支3垒安打。我那支三垒安打是直接的让英格工商得到这场比赛的第一分。外角偏低101公里，球速形成一个好球两坏球。所以控球还是温浩然哦，要特别注意。这种球没有办法丢进去的话，效果就是比较难去解决打者。嗯，开始就来了一个四坏球保送。今天陆新中学的2名投手的控球状况还是都蛮不理想的。这个半局现在无人出局，英格工商攻占到了1垒，打击轮到第四棒的任宏伟。哇，任宏伟也是阵中相当恐怖的一名打者，前一次上来打击敲出了1支左半边的2垒安打。
垒上跑者走。到垒哈。所以啊，四坏球又到垒啊，那要得分的一个效果会比较好。因为白少瑞啊是一个中外野手，起码他敢冒那些花了啊。真的是也没有什么办法，要赶快的端出来了。所以你那个投手的战力啊，没有办法提升的话，就比较危险。这好的球队还是要有好的投手加打者。表示他有缺点哦，这个缺点又是棒球比赛里面是一个很重要的一环哦。我们常讲说，棒球的投手是占胜负关系的70%了。这一棒出棒扫到是在二垒方向的滚地球，有推进，还是护送到了三垒。虽然是没有敲出安打，但是任伟宏这一次的打击呢是有帮白少瑞推进。对，主要他的球都投在外角啊，内角球，硬哥工商的一个掌握的能力不错哦，因为你速度不快，如果投在内角的话，拉到左外野又是二垒安打。这一棒捞起来扫到实在左半边左外手，往后追，往后追，往后追，顺利的接到，但是这个距离是够远了。我这次左外手的判断算是蛮准确的。这球主要是在空中停留的时间比较久了哦，这球是打得比较远，而且。这个打的稍微打在棒头上了，但是距离够了，距离是够的，这个球也接得漂亮。形成了两出局，是一个保送，就掉一分了。英格工商这场比赛攻下了第六分。打席轮到的是第六棒刘志荣。刘志荣在前一次上的打击也敲出了安打。今天英歌工商靠三支的安打，目前就得到了六分，我这个效率是非常的恐怖。主要这个中间了夹带了太多的一个四坏球了。外野的飞球，这一次左外手的判断就是没有到位。这个左外手守得比较浅了造成了一个他身后的一个比较有速度的一个外野高飞球。因为这个球打出去又比较有速度但是他误判了他误判，而且左打者打到左外野，他会有一些 slice 就是有一些这个变化形成的二垒安打。叫来，现在英歌工商又是攻占到了得点圈，打击轮到第七棒 DH 张成礼。这一棒又是扫到是在中间方向中外球过去，哇，顺利的是接杀出去 ，nice play 也结束了这个半局，英歌工商6-0暂时领先。来看一下，哇，英格工商今天前两局就得到了6分，靠4支的安打。
当然他们这场比赛的士气是非常高昂的。反观陆勋中学的部分投手的表现呢，两任投手特别是先发的李孟章控球状况都是比较不理想。在这个半局轮到陆勋中学的反攻，打击轮到林鸿修，林鸿修今天是担任第六棒的打击工作。来叫来，前一个半局其实陆勋中学有敲出两支的安打攻占到得点圈，不过有三次的三振哦，因为他的安打都是一垒安打，所以杀伤力比较小。那吴成玉的控球相对来讲就是好很多，而且三振能力也都蛮不错的。这个球数140跟125的差距了哦。打击的林鸿修今天是守三垒。来一个变化球，很精彩哦，越投越好。他直球有威力，现在变化球又能够压低的话，这个攻击就比较难攻击哦。所以有球探在关心了哦。手开掉了哦。高中的球速就140，我教练教得好，坦白讲哦，这个整个的一个准备动作、出手都很稳定哦，而且投球很冷静。英哥，这个三攻哦，可以说是进步很多了。来一个慢的，直接是削到好球，代打者站着不动，遭到了三振。英哥攻伤了哦，所以这个投手教得很好，也包括他的一个变化球哦，投得很精彩。要来！吴成玉这个这场比赛的第四次夺三振，他快摸内秀了哦。嗯。面对这样的投手，其实要得分也是相对来讲困难一点。打击轮到第七棒周正颖，你等于说两支安打也没有得分的效果了哦。那个这个中间就是比较可惜了。那你这种。会给投手有信心，说我被你打两支安打也不会得分啊，所以他会越投越稳定。好球率很高，对，包括他的一个小曲球是乐哦，投得很稳定。我这个左外有顺风哦，风很大哦，所以左外手的手背要特别注意，不能够站得太浅。这是一个本垒后方的擦棒球，球速投手绝对领先，两个好球没有坏球。到目前为止，吴成玉的四个出局数都是用三振来解决的。对啊，这个野手很轻松了哦。球速来到137公里。啊，这个球探也是在后面拿测速枪在测。不过他们都会有一些特定选手的一些追踪的资料，然后又看他们成长的过程当中，到了高二有多少，高三有多少，都会做一些速度的一个条件哦。又是一个外角精彩的变化球，三振的打击的周正颖。哦，这个球哈，小曲球，这个是乐哈。接下来形成了两出局。哇，野手今天是非常轻松，还没有解决，算是都还没有解决任何的出局数。这还好是中午的比赛，如果是晚上的话会感冒哦。打击轮到第八棒邱伟轩，而且朱神又对他的球特别有好感哦，所以频频的认定是好球了哦。不打是好球，打又打不好。这个球选的不错，外手也都站得比较浅一点。这不是浅而已，很浅，差不多哨棒的距离。一个好球，一坏球。这棒逃到是在左半边方向。
好像野手都是站着晒太阳了。这个越是投手好的，越要准备，要有耐心了、嗯哦、不能够站在那边直直的，每一次都要做一些手背的一个准备动作。塞一个内角球进来，两个好球，两坏球。嗯，这球哈、哦，出手就在高的位置，投到了两好三坏，这样的球数在吴成玉今天是比较少见。嗯，尤其是投到三个坏球了哈、哦。打者邱伟轩是有跟到，对，不错。哦，继续缠斗，看能不能选到一个四坏球。在英哥攻上的部分，目前有六分的优势。对，这个球队分工很清楚了哦。这投手就是由李明进来，负责调整。来一个慢的扫到是在左半边。嗯，对料北外哦。还是持续的都能破坏掉。这个打击也消耗吴成玉相当多的球数。打者是挥棒落空，一个 high fastball， 解决了这个半局，双方比数是6-0。英哥工商出战陆星中学的比赛来到三局上半，又是英哥工商的打击了。他们今天在前面两个半局都有得分，分别是得5分跟1分哦。目前是6-0的暂时领先。嗯，又换投手了哈、哦，现在是简宏敏了哈、哦。所以其实，在打击前哦，这个王传佳教练都有帮打者做一些提醒。嗯。因为他一看就知道，因为他也是投手底的，这个投手稳不稳定，他看得出来。这个半局，陆星中学更换第三任投手简宏明。我今天投手的消耗率也是蛮快的。一开始来一个变化球，进垒点稍微低了一点。主审没有减行程了，没有好球，一个坏球。嗯，都压得比较低了哈、哦。打击的世博元前一次上来打击，在满垒的时候敲出了一个游击方向的滚地球，造成了游击手的失误。
球。这个温浩然哦，也结束了今天的投球工作。对，还要多练了哦。点内角，是他有停顿哦，这个脚抬起来有停顿哦，这是属于两段式的投球了。这国际赛的话是比较不允许这个有停顿的哦，这个停的还蛮久的。球数形成了满球数两好三坏。这种习惯了要改掉。这棒扫出的是一垒防线的穿越安打，好在满球数的情况下，施柏云也是不简单了。这个球哈、打到反方向的一支安打哦，这个直球也压得很低，没有什么失头，压得很低，打击的技巧很好。这球不打有可能是一个坏球，不过接近好球了哦，那两好三坏的话，会把好球再放得比较大一点。打击轮到第九棒刘志军。一垒上的跑者往二垒冲，这球传过来，结果没有接到。对，起跑时机抓得稍微慢了一点。这个球二垒手如果接得好的话，有机会出局。辣了一下哦，在脚边接得好，有机会，但是没有接好。当然捕手也没有传准了哦。无人出局，进站到了二垒。太低哦。所以现在在陆兴中学又是一大票的人要往牛棚走。这叫做一群牛走来走去的。走完一批又换一批啊。原来是牛棚哦。哇，又坏球！这个今天三任投手的控球都是有一些状况。控球是由动作而来哦，因为你的放球点不固定，然后你的整个动作不协调，或是缺点在哪里，这个都要调整哦。都连续三个投手都有控球的问题的话，就是指导的时候的方法要特别注意哦。形成了四外球保送，这半局还是无人出局哦，所以陆兴中学现在有六分的落后，还持续的让跑者攻占到垒包，而且垒包上人越多压力越大。打击轮回到第三轮的第一棒刘凯伦，短打，有没有可能是干扰一下？收回来，结果往三垒。哇，又失误，明明抓到哦，这是一个收打的打带跑，结果造成了对方的一个盗垒成功。这球看不准啊！对，捕手的一个传球也不到位。捕手杨宇威哦，今天的几次传球都稍微差一点。对，是收打的一个打跑战术，结果捕手没有传好，传一个提前落地的挖地瓜。对，捕手也昏了哦。没有好球，一坏球。棒子动一下。我前面那个还判他没有出棒哦。第一个球了哦，认定他没有出棒。所以是两个坏球，哇，这样投手又是球数落后。等一个，刻意等一个球了。这球是有来到129公里，
这一棒打到是在二垒前面的反弹球，二垒手选择传本垒 ，safe。哇，这样子第一时间主审是认定 safe， 没有 take 到，非常可惜哦，形成一个野手选择。英哥攻上又是得到一分，来到7-0的领先了。这跑垒很有技巧哦，很有技巧。看看哦，这二垒手的一个强劲滚地球。这个动作没有耽误，主要是绕过去了哦。对，滑垒很有技巧，也绕过去。还是无人出局，跑者分站到一三垒，一垒上的跑者走，捕手接到往二垒传。盗垒成功了。捕手杨宇威的这个盗垒阻杀哦，看起来比较弱，有些小小的问题。对，比较弱哦。这都是投捕手的问题哈，对方教练团已经发现了这样的缺点，你看总教练已经无法躲啊，小教练就拢听鬼啊，对，这个是投降的动作了，投降没有这么早啦，总教练现在三局而已，主棒是一个内野的滚地球，抓到第一个，总算是抓到了一出局。刺杀打击的赖胜雄，那陆新中学呢，在对上湖尾高中的比赛，其实他们的投手群哦是全场让对手没有敲出任何的安打，但是对社团的球队了。对啊，那因为对方的攻击力比较差哦，所以他就比较敢投比较甜的位置，这个好球。投手第三任的投手，他的球还压得比较低哦，要打的话，可能那滚地球会比较多了，因为被打的安打也是滚地球穿出去的安打，这倒球没败哦，稍微调整一下，不应该不错。不过这个有停顿的动作要注意哦，这个可以直接抓投手犯规哦。可以说抬腿的时间比较久了，没在停了，不能停了，因为现在很明显的国际的潮流是不允许这种两段式，对，也是近几年的一个趋势，这个教练要执行，否则他永远改不了。来了一个变化球，打者是第三棒的白少瑞，白少瑞今天前两次上来打击都是上垒，另外一次敲出了一支深远的三垒安打。压得很低哦，结果主审都不喜欢，今天低的球看得比较严格。我从刚刚那个角度就可以看到抬腿时间，从打者的一个视角去看。这有欺骗打者的行为了哦，这就是应该是一个违规投球了哦。还是偏内角，是形成了满球数两好三坏，投手都没有办法有效的来解决打者。这个半局简宏明已经投出了一次的四坏球了。这一棒捞起来扫到是在左半边，左外手往后退，往后退，往后退，结果是接外。这一球打得很远哦。哇，这一球非常的深远哦。比较可惜了哦，距离蛮远的。打出去其实很吓人，左外又是一个顺风了哦，大顺风的一个。风向，捞起来扫到是在中间方向的飞球，中外手往后去追，又是一支欧巴的安打出现，这样子垒上两名跑者都要回来得分，打者自己也要继续的往三垒冲，哇，三垒安打，两支三打啊，白少瑞今天厉害了，白少瑞哦，这又是。两支三垒安打，
英歌工商得到这场比赛的第九分。我陆星中学怎么今天感觉这个气势上啊，和投手的表现都不理想，尤其是这些英歌的打者士气都上来了，怎么打怎么顺。白少瑞的速度又快，又是要做投手的更换，这个孝亮在教练也是没有办法再忍受了，决定换上背号18号的李成汉来接替投球的任务。今年三任的投手到目前为止总共丢掉了9分。李成汉的身高175公分，今天是第4任的投手。对，这个属于1/4的一个投球的方式了哦。如果是再失掉更多的分数，提前5局这样子，有点没面子。这提前5局是有几率的哦，现在已经得了9分了。英格工商在前面2场比赛也都是提前5局来结束比赛。这果然是棒棒开花了哦。今天前面3任投手总共是被敲出了2支的3垒安打，都是由白少瑞。白少瑞今天非常的猛。3支上垒打击都站上垒包。飞脚，往那倒，3垒。哦，这个等了很久哦。进攻的时间都很久。至于这个英歌工商的投手吴成玉这边哦，是投了6K， 2局投6K。打击轮到第4棒，任宏伟。任宏伟今天也有长打的演出，前面是2支1。这一棒是内野的反弹球，投手应该说游击手接到之后传本垒，抓到。还是这种球啊，照说不应该跑了哦。白少瑞死在本垒前。因为内野是有点趋前的。对啊，这个时间还非常充裕。对，这表示说差不多3步前的球就进来了。而且其实英歌工商领先是有9分的，也不用去急着拼这一分。这一棒是右半边的飞球，右外手移动过去掌握住了，接杀出局，结束了这个半局，双方比数是9-0。因为有你的掌声带来成功，非常感我是英歌工商投手吴成玉，打棒球从小学5年级练到现在，为的就是穿上中华队的球衣。虽然我以后不一定会打上职棒，但如果我连梦都不敢做，我就不可能成为我想成为的那种人。
我不只有热血，我在做你不敢做的梦。哇，吴成玉哦，梦想是披上中华队的球衣，今天的表现是够水准了。嗯，有机会了哦。前面总共两局投六次的三振，直接是让他自己的队友都站着不动了，也不需要去做任何的守备。会有两支安打哦，这还是要看哦这个攻击了哦。对，也还好那个第三局的那个第十分没有进来哦，这跑本垒然后被这个 take 出局哦。打击轮到第九棒彭和明。嗯，准了。陆星中学今天前面的打击只有潘宏伟以及卢俊宇敲出安打，另外其他的六名打者都是遭到了三振。这只能够说是打者是打得很好了哦。两支安打也投手没有失投，对，投在很刁钻的位置。嗯，这个低角度的球投，这个主审也给了哈、哦。今天进的一点都是在边边角角啊，刚好主审都有捡。这一棒扫到是在游击方向，有一手落了一下，再捡起来传一垒，来不及了。嗯，游击手的失误。这个就是啊，三振多，这个手背有的时候会失去专注力，这个失误就会多一点，因为都三振的机会比较多，或是打安打哦，这个球哦很明显的落了一下，传球来不及。这郑昌明步子就拿起来记了哦，所以每一个人的分工不一样了。嗯。第一次的手背哦，就发生了失误。打击轮回到第二轮的第一棒潘宏伟，现在陆星中学无人出局攻占到一垒，这是内野的反弹球，传二垒再往一垒送 ，double play， 是。我来了一个六四三的一个 double play 了哦，马上把那个失误弥补过了。啊，所以好的投手就是在垒上有人的情况下制造滚地球。不过还是要守备帮忙了哦，有些球会打得强劲哦。如果说这个游击区的滚地球又失误的话，就变成一二垒有人。但是有效的做了一个接以后的短抛哦，这个球。很接近了哦。吴成玉在今天投球，现在是形成两出局了。不过现在球速他有慢下来哦，对，140来到135哦。那刘凯伦等于是将崩功补过了，前一次发生了失误，再策动一次的成功双杀。吴成玉是小学读台北市的福林国小。那国中是来自大理国中，也都算是从小就在打棒球的一名球员。嗯，这是新北市啊，越区到台北市去找选手了。福林国小还有大理国中都是属于台北市的。嗯，那这名选手其实非常的积极啦，他还有自费聘请这个私人的训练师，帮自己做一些身体的肌力的调整。哦，这个不容易啊！这个高中就找训练师很少。那他自己也谈到，这是他职棒生涯最关键的时刻，所以就觉得这样的投资是值得的。你说高中的，对，他不是职棒的。我球速有慢下来哦，很明显的第四局哦，第三局哦，这个球速有慢下来。已经没有这么快了，所以打者要打中球的机会会比较高了。
没有办法像第一局、第二局那么猛哦。外角球三振，回棒落空一个三振，形成了三人出局，结束这个半局，陆星暂时9-0领先。在台中棒球场英科工商的比赛呢，来到四局上半，目前有9分的领先优势，前面三个半局都有得分，今天的攻击火力是有效的，能够串联，总共只出现6支的安打，就得到了9分。那这个家长跟学校的支持，绝对是英科工商有这么好的表现，其中一大很大的原因。这个球队啊，可以说管理了哦，还有训练了，都做得很好，学生的规矩也很好。打击了刘志荣，前两次上来打击分别敲出了一垒安打和二垒安打。今天陆新的第三任的投手李承翰，看起来他的控球比较好，而且是一个侧投啊，这球的尾劲还不错。对，球比较容易会有移动哦。对，所以打者要确实击中球心会比较困难。用球袂使戆戆了哦，戆戆你阁袂准哦，都去用拍死。这个球比较有移动，那打者要打比较困难。但是在控球的部分，还是要想办法先丢进去。一个好球，两坏球。这一棒扫的是在左半边。这个球，这个投手的控球还不错了，不至于说要投好球投不进来。因为他本身的球会球会酸哦，他不怕投进去让你打。挥棒落空。哦，就如钟教练所讲的，这个球比较会跑了。这比赛我别控了，真正给足好走啊！这里没败了，这里还有一些变速球。所以他现在担任第四任的投手，看一下有没有办法在这个局先不要失分，因为在前面有机会了。对，看这个选球的感情了，不像紧张了。打击轮到的是今天担任第七棒的 DH 张成礼，张成礼还没有安打。这种打击 power 好的，最怕这种以柔克刚的投手。哦，这个靠他的尾劲哦。外角的一个好球，哇，就是在边边角角的位置。对，球也不快啊，这个126，差不多130、126、125之间的一个速球，一直做嘞做嘞啊。比较外角。一个好球，两坏球。好球了。这个进垒位置非常的犀利。这种投手他比较不怕打。偏低108公里的变化球没有吸引到打者出棒，是球稍微有偏差哦。
他的变速球没有投好。今天英哥攻杀呢，总共是目前得到九分的分数。坏球。所以李承翰在这个半局呢，先解决掉了刘志荣之后，对张成礼投出了四外球保送。光是四坏球，我都加起来已经有这个八次了。每个半局都有四坏球保送，七次了哦，七次的一个四坏球一。跑者跑了，这是一个本垒后方的界外球。一个打带跑，切盖哦，七次的一个四坏球。三局，应该说四局还没有投完哦，总共今天的四坏球就出现的非常多。做了一个 pitch out， 哇，这 pitch out 反而是爆头 ，wild pitch。等于是让打者直接的攻占到了二垒。这个球也太刁了吧，连捕手都接不到。这个教练这边也没有什么办法可以想。这是要抓对方的打带跑了。这一棒是扫到右半边，一个界外球。球速形成了良好球，没有坏球。一个坏球。刚刚一个爆头，哦，英哥工商今天看起来非常轻松哦，就9-0了，哦，这个当然轻松，一边打一边笑，哦，虽然说球路比较会跑了，但是要掌控了，对，要掌控哦，这个就是控制力的训练哦。形成了两好两坏。这是投手前面的反弹球，游击手来接，垫步传一垒，抓到了打者施柏源。不好打哈，球不好打。对，他如果没有保送的话，他就会比较安定哦，因为守备可以帮他的忙。球要打得扎实，比较困难。来，接下来打击轮到今天担任第九棒的刘志军。哦，刘志军今天是选球眼了，前面两次上垒打击都获得了四外球保送。好球啊！这个半局，英歌工商的跑者呢，张成礼是攻占到了得分大门口。不错。投的位置很有引诱性。对，一个好球，一坏球，这逼得打者要选球了哦。选球的话，他的出棒的节奏多少会受到一些影响。有挥空外角球，很刁钻的位置。球数是两好一坏。走一个内角球进来。肩膀开得太快哦，这手跟不上他的肩膀的速度了。三垒上的是张成礼。哦，挡得不错。捕手也是压力蛮大的，三垒上有跑者的情况下。这第九棒的啊，这刘志军啊，已经两次保送。外角球，结果主审拉掉。这是一个三振的出现，形成了三人出局，结束了这个半局的攻势。英歌工商9-0暂时领先。
嘉颖，你听说你差点砸死阿关是不是？砸死阿关。台中棒球场这场应各工商出战陆兴中学的比赛来到四局上半，目前陆兴还没有得到任何的分数，还是只有敲出两支的安打。在前一个半局呢，原本是有一次的上垒，但是很快的潘宏伟是敲出了双杀打，又是一个变相的三上三下。这个半局打席轮到第三棒的卢俊宇。对陆兴中学是一个好事情哦，第三任的投手李承汉呢稳定下了，所以现在是考验得分的一个能力了哦。就是要看他们打击的发挥了。卢俊宇在前一次上来打击，敲出了一支安打，内野滚地球，有一球轻松的传一垒，形成了一人出局。这个时候守备要跳出来哦，帮忙哦。因为整个球速比较慢了，被打到的机会比较高了。接下来，校长在也辛苦了，一个人带球队过了，其他两个教练看起来是没有来。对。打击轮到的是第四棒，外角的滑球啊，投得很精彩。DH 零王浩平，一个135公里的速球打者还是挥不到。这会出棒的时间太晚了，这而且是挥大棒哦。这个抓球的节奏没有抓好，变化球直接走外角，打者站着不动，遭到了三振。这个滑球投得很好，这是赖打哦，假碎了。相较于陆兴中学的投手，今天英商的吴成玉呢，每一个半局都有三振，这 K 功了得了哦。已经有8K 了，还是在一个外角的变化球，这个曲球啊，很漂亮。内角球数有137。那目前看起来吴成玉在第一局的极速可以投到140，但是后面的球速是有慢慢的一个递减。不过他控球还很稳的，以变化球为主的配球哦，知道自己的球速有往下掉的话，他用变化球来补助了。现在变化球也是用的比较多，但是控的都蛮准，也都是在低的位置。两好球一坏球，打者挥棒落空。这是一个三人出局结束了这个半局，银昌暂时9-0领先。
在台中棒球场，今天的天气非常的好，也适合打棒球的日子。这场比赛鹰科工商对陆星中学，目前鹰科工商在第五局的上半呢是9-0的暂时领先。哇，这场比赛其实原本估计有看起来有可能是一场拉锯战，但是目前看起来是一面倒。陆星中学在前面的四任投手呢，只有底成汉是没有掉，应该说是第四局没有掉分。嗯，比较稳定了哦。他上来是投了5个人次哦，只投一个4坏球，而且他制造的一个滚地球的效果还不错。继续的在场上投球。这个半局打击要轮到第一棒。赶快去换一个头盔，这可能有一点故障了哦。倒是今天担任开路先锋的刘凯伦还没有敲出任何的安打。嗯，偏低啊。哇，现在落后的局面哦，这个选手。这个道具哦，也不知道是不是在练腕力，但是如果比赛才来练，有点来不太及。就是说到重点哦，那纯粹是哦，这边在板凳区顺便做一些动作了哦，伸展一下。嗯。这投手是球路投的比较开了哦。如果打者比较积极的话，又很容易制造内野滚地球。好球！这个滑球很犀利哦，这球是选得不错，投到了2好3坏的满球数。嗯，三振了，连续2棒哦，接替上一个半局的刘志军，这一次。刘凯伦也是站着不动，遭到了三振，都是在外角球。是，球卡拍怕哦，这内角球比较少，大部分都是投在外角的位置，所以打者可以比较靠近本垒板。而且现在主审的好球带也对他的球比较有兴趣。打击轮到第二棒赖胜雄，太低，这个球你看很刁钻的位置。而且会滑动，然后会往下掉，这种球很难打。先来2个坏球。那今天三任，应该说四任的投手，陆星中学只有李成汉只有效的止血。对，这个投手比较稳定了，球路也比较难打哦，看比较难打。一个软弱的内野滚地球考验三垒手了。传一垒来得及，对，守备要帮忙哦。抓到了第二个出局数，不进后拱哦。对，早用这个投手的话，起码要够加饼。对，现在反而不会9分的落后了。对了，所用非人。哦、一群牛在那边跳跳跳，终于跳到这个18号，肯定不赖，多久了？打击轮到第三棒的白少瑞，这宝贝就在牛群中了。嗯。但是有时候要挑这个牛也不是那么容易。嗯、这看起来都差不多，信任度的关系了。哇，今天可能是挑一只感觉比较健壮的，但是反而他跑得比较慢。那是肯定啊，我要球公公滴滴，要不要那用？没错没错，要搞波上对吧？你看三振了，
多好，这个投手有多好。这是第三个好球，形成了一个三人出局，结束了这个半局，英格工商9-0暂时领先。今天在英格工商的投手吴成玉的部分，到目前为止投出9次的夺三振，不管是外角球或是内角球，速球搭配变化球都能削到好球的。对，他的这个直球有尾劲，然后变化球控制的又准，所以很明显的打者的节奏是抓不到了。四局投完投了12个出局数，就有9个人遭到了三振。想要投一个大曲球，就挂六球了。接下来进入到5局下半的投球工作，打击轮到的是第6棒的林鸿修。左半边的擦棒球。今天吴成玉只有在第1局被敲出了2支安打，之后呢？陆星中学的打者都是静悄悄的，不过要有打他的直球的准备了哦，因为他的直球的速度变得比较慢一点哦。这一棒是一个内野的反弹球，游击手没有接到，失误了。这怕的就是这样哦。啊，这个最后一个弹跳也是比较难算。小可接到了接到，然后去游击区的一个弹跳一个弹跳没有掌握好，这个重心放得太高，应该低，把重心放低以后，这个手套使用的方法是要，这个掌心要朝下来接的话，这个球会比较好。让林鸿修攻占到了一垒。跑着跑了，这积极的一个打跑战术了哦。我在刚刚前面一次的打击呢，记录上是给了一支内野安打。当然，可能就是因为最后一个弹跳了。对，那个弹跳不好处理了。无人出局，攻占到一垒，这是今天这场比赛的陆新中学很少的一个机会，要好好的来把握。不，先破蛋哦，要先破蛋。哇，没有点好。这会用短打，这个就说实在的，还是要抢攻。这种输九分的，落后九分的哦。为了不要说为了得分而得分了，因为这个投手三振的能力很好，你即使是一出局上二垒，不一定跑得回来。棒子是直接收回来了，挥棒落空，3个球就让周正义遭到了三振。第10K， 他的滑球还是犀利了。看得到打不到了哦。接下来，打击轮到的是第8棒邱伟轩。所以
这名选手未来想要披中华队的战袍，当然在未来继续的努力非常有的机会。就是如何让他的速度能够更快了。这个140的话，以轻棒的水准的话，能够提高到145的话，就真的很好，对，很好哦。球速一个好球，没坏球。这个不错跟很好有差距了哦。这个投手不错，还是有错。所以就是还有一点点的错了。对了，就是能够有把他的一个直球的一个速度啊，再做一些提升了。这一棒捞起来，在中间方向传来的时候，手都比较浅，这一棒要欧巴了，得分了哦，有机会哦。跑者绕过二垒，继续要往三垒推进，啊，结果是停了下来。嗯，手的比较浅了哦，现在直球被掌握到了，一支二垒安打。这是陆兴中学这场比赛最好的得分机会，一人出局攻占到了二三垒。把邱伟轩在这时候呢敲出一支深远的二垒安打。反而是三名外手，白少瑞是守的比较浅，这要有警觉性了哦。这个一出局一垒有人的话，宁可守深一点哦，守深一点的话，德州安打。要去面对了，也要接受了哦。那像这种球的话，就能够接到。哦，所以其实有时候做推进的战术反而效果不好了，直接让打者强攻。没有啊，你现在投手的速度比较慢了，那个强攻是比较合理的。对，因为你9-0的话，还有五个半局可以进攻的话，都制造大局是重点。塞一个内角球进来，136公里，因为他有不错的三振能力，就是没有人出局来到三垒，不一定能够得分了。对，场边也是有其他的选手简单的来动一下，虽然有9分的领先，但是比赛还是不能大意了。哇，一个挖地瓜，三垒上的跑者往本垒冲，送分了。陆兴中学这场比赛得到了第一分，是。对，这场比赛唯一的一个爆头，就是在三垒有人的时候的一个爆头。想要三振打者投了一个变化球了哦。二垒上的跑者还趁势的推进到三垒。看看第二分能不能够攻下来。嗯，第二分哦，能够攻下来的话，都还有一些机会了。对，就看是不是要换投手啊，就把卡起来哦，卡起来再观察投手的状况。嗯，李明金教练是坐着，我现在站了起来。嗯，这个掉两分可以接受了哦。这棒是中外方向的飞球，这一次要看一下距离了。嗯，不够长哦。三垒上的跑者没有跑，结果是一个单纯的外野高飞球出局。那白少瑞这一次的站位也是还是比较浅，比较浅才接得到，守得比较深的话会变成德州安打哦。所以站得浅了，有好有坏的。对。但是他在这个三垒有人的时候站得浅是有他的道理，但是一垒有人的时候你站得浅的话，欧巴的话就有危险。打击轮到的是潘宏伟，潘宏伟前面有一支的安打，另外有一次双杀。这个投手应该在体力上哦的会有一些问题。因为续航能力是他的课题了。嗯，先投了4又3/2局，到目前为止，嗯，偏高的一个直球啊，一个好球，一坏球，
是提前落地的挖地瓜，嗯，挡得不错。哦，捕手赶快上去跟投手沟通一下。对，发现一些问题哦，应该有一些问题。球数是一好两坏。偏高的位置，嗯，形成了一好三坏。是。看看今天第一个四坏球会在这个时候出现哦。这半局陆星中学得到一分，现在还有得第二分的大好机会。这一棒捞起来在右半边，结果是一支落地的安打。嗯，打得漂亮。得到第二分，这个球打得漂亮哦，这正好抓到一好三坏的一个直球的节奏啊。潘宏伟今天三支二，这支安打是弥足珍贵，得到了带有一分的打点。是，所以陆军高中的打击啊，没有什么问题啊，还是出在投手的问题了啊。嗯，这个球内角球出棒的速度不错。在五节下半，现在陆军中学得到第二分，2-9，还有七分的落后。不过总球数剩1-3-2了。嗯，哇，这每一局的球数都往下掉哦。所以续航力还是他未来的他的未来的问题。嗯。球数一个好球，没有坏球。因为他的均数掉得很快哦。捞起来是考验中间方向的飞球，游击手顺利的接杀，形成3人出局。不过追回两分，独行2-9，暂时落后。当你感受到你练的东西是有成果的，那种感觉是最开心的。虽然只有一点点快乐，可能那个快乐的密度是很高的。东京之间，民国102年12月1日，这是我们台湾学生棒球非常重要的一天。
哦，又一K， 越投越带劲，快速球一三四公里，第十九次三振。吊球一坏球，这个球出棒，打穿了叶磊之间的防线。今天的张明龙挥棒落空，结束掉了这场比赛。带着五局的下半，屏中阀门正中的王牌投手啊，陈运文给推上前线。各位观众，现在宋文华上来了，大志高中在黑帽旗，终于最后还能够来参赛。收到可以再打的消息，比较兴奋，但兴奋之余也是开始会更认真去对待这个比赛。最大的收获就不管对上什么队吧，比赛还没结束就都永远不要放弃。等我二十多岁的时候，我不会记得我十年前数学考了59分，可我一定会记得我打过黑豹旗。这一个球掉的位置逆转的安打，这个球出棒直接遭到了接杀，这一棒游击手给接杀出局，台北市大理高中又以一分差。说再见，让对手去挖红土。棒的话是需要技巧啊，铝棒就大力一拉就对了。球是圆的，所以打了才知道。希望大家能够为我们真的加油，我们会打出一场很精彩的球赛。陈德光呢，在这一次的比赛啊，包括这场比赛，应该也可以说是让大家对这所学校啊，他们的一个运动的一个发展啊，可以说大开眼界。是高原工商的王牌啊 ，Ace 的刘轩达，在前九局呢，他是让屏东高中27上27下。就想说不用想太多，你叫我上去，我就全力以赴。Hello， 你好，这里是古堡江宿舍，我们球队也是有一定的实力啊，对吧？别人在进步，我们当然也是会跟着一起进步，因为我们是古堡江商啊，所以我们出去就没有不用怕。球主审判定是好球，林子威呢在投手球上怒吼。这是第三场的八强赛，由屏东高中，居然是高院工商，谁赢谁输到目前为止还不知道。一开始会蛮紧张的啦，然后现在既然都来了，就要拼了。这一球结果是好球进来，陈玉文上来之后化解了失分的危机。这一棒把球打成了在中左外野方向，打得相当深远。屏东高中现在2-0领先。这一球捕手最后把这个球给接杀出局，屏东高中成为了第三支进入到四强的球队。我刚赢那刹那，我快要哭了，那个眼泪有点快要冲上来这样子，那个感觉就是太棒了。被这个球打成了一个界内球安打了，跑者这时候绕过三垒，陶农在一局上半要先取得点了，不，这一球又是一个安打了，二垒上跑者绕过三垒要回来得分。哇，今天四棒的黄振吉2支2两打点，也使得桃园农工在三局的上半再添一分。这个半局桃园农工能不能够更上一层楼？这个球打到了游击方向，直接被游击手接杀出局。还是平常心吧，就尽全力来面对这场比赛。故意的，这是战术上的运用。哦，这个拉到看看，要传过来吗？哎，这个人出杀，但是这场比赛在英歌工商的部分呢，目前是得到9分。在六局上半还是有轮到他们的打击机会。现在要看哦，这个第三任的投手李承翰啊，是不是依旧能够稳定哦？应该信心度会比较好，那可以说是英歌工商的打击啊，要突破他的一个投球了啊。现在轮到的是第四棒任宏伟，任宏伟今天前面有一支的二垒安打，来了一个外角的变化球，对，这个滑球投得很准，这右打者对这种球路啊没有什么皮条。前面两个半局，英歌工商都没有再添分数。就如中间人刚刚开玩笑所讲的，这一群牛之中哦，找最好的那只先发，但是他今天是物理寻他千百度，就在
那个灯火阑珊处啊。对啊，哇，晚来必敌啊。哇，没办法，尤其方向滚地球，没办法，没办法，传一垒。哇，这个李承安真的也是蛮厉害的。前一个半局是三上三下，这个半局又是形成了一出局了。持续的有奖征答活动，预测这场比赛获胜的队伍到底是英歌工商还是陆星中学呢？预测本场比赛获胜的队伍，然后 email 到这个专属的信箱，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的赠品。那在昨天12月9号的得奖名单也是已经公布了。每场比赛只有一个名额的机会，在下午4:30钟截止，所以大家要赶快行动啦。对啊，棒球就是有钱难买早知道，早知道李承翰这么好，我早就把他推出去了。中间方向的飞球，安打，哇，这个球安打，这个球打得漂亮，推成棒子跟到，这球打得很好，稍微有比较高一点哦，就被他打到中外的一个平飞安打。连续解决6个人之后呢，现在李承翰总算是被敲出了一支安打。看看要不要盗垒啊？没有。打击轮到的是今天担任第6棒的一垒手刘志荣。刘志荣今天是3-2。做一个 pitch out， 跑者走了，捕手往二垒传。还是抓不到，那盗垒成功了哦。捕手杨宇威今天的盗垒主杀，像是稍微差一点。没有，他那拿球的时候顿一下，那个时间太久了，顿一下哈、传的球的速度又不够哦，已经 pitch out 了哦，但是还是抓不到，这就很气馁了。对，蛮可惜的，球出一个好球，一坏球。这个李承翰的球还是蛮会跑的了。那你今晚一直搞欧陆，两边都出代志。啊，现在要先帮他说好话。只被这个半局敲出一支安打。内野的一个软弱滚地球，考验游击手捡起来再传。结果是还来得及。哇，这个球还抓得到，不容易哦。我这个有内野安打的机会，结果做了一个补救，然后黄川加教练，对啊，也是看一下，这个球哈，接的没有接的很干净，正好在他的一个脚边了，以慢动作来看的话，有机会 save， 这球有机会 save， 没有错了。无论如何，还是形成了2出局了。打击轮到 DH 张成礼。所以无论如何，投手还是投得很好。对。回棒落空。这种球要追打的话，会比较不妙。跑者是徐威成，在3垒的得分大门口。这一棒扫到是在3垒方向，对角传1垒，稳定的抓到3出局，结束了这个半局。陆星中学2-9，7分落后。
比赛来到六局下半，陆信中学也没有这么好过关了。在今天比赛第五局下半得到两分，那投手李承汉也是有效的能压制对方的一个打击。来看一下今天英格工商的投手吴成玉在前面五局的投球，总共是投了58个好球，19个坏球，啊，这个好坏的比例非常理想。嗯，对，我主要就是第五局啊，被打三支安打得两分了。那他也标出了总共10次的三振。现在要看他的一个第六局的一个投球的内容，因为第六局啊，这个中间是休息比较长，就看他是不是能够，哦，这个变化球投得不错，对，慢慢会以变化球为主的一个配球。那他的速度呢，是我们也可以再接下来继续的观察一下。随着投球局数拉长哦，这个球速是有慢慢递减的情况。外角的一个好球，应该说是一个直球，但是主审不喜欢，两好一坏。场边也是有其他的选手在做热身。回棒落空，用一个变化球让打者没有办法掌握住，形成了一出局。对，这滑球投得很精彩，所以那直球的比例慢慢的投得比较少了，对，变化球的比例比较多了。在第四棒的部分呢，现在要更换代打，取代原本的王浩平。陆信中学由背号14号的李承圈来做代打的任务。原本今天的王浩平前两次上来打击都是遭到了三振。所以说英格工商今天想要提早结束比赛也没有这么简单，原本是有9分的领先，但是在第五局被追回了2分。所以比赛在中后半段吴成玉的一个变化球的应用是比较多。嗯，这分数差的比较远哦，主要追9分的话很困难。这一棒扫到是在二垒方向，的手接得漂亮，这是一个 nice play， 刺杀了打击的李承轩，形成两出局。嗯，这球打得很好，主要是布阵了，正好在他的一个侧面哦，左手边的一个弹跳。下来。哦，刘志群这个弯腰一捞，也是的顺利的把握这个出局数。这个球就是弱点是他能够有效掌握的范围。打击轮到第五棒杨宇威，杨宇威今天是2K 打，前面两次上来打击都遭到了三振。再来一个高角度的变化球，削到了好球带。嗯，这个球是可以攻击的哦，因为变化球在高的位置。今天英格工商的投手吴成玉呢，在前面五局的投球也是投得威风八面，总共只失2分。那陆兴中学的中心棒次呢，反而是没有很好的发挥。嗯，完全受到压制了哦，只有第三棒的卢俊云啊，第一局打1支安打。偏高，用了一个速球，134公里。对，很明显的哈，这个耐力就是吴成玉啊，他要注意的地方。因为他体力比较下滑的时候，一个是速度，第二个就是他的控球，直球的控球稍微比较差一点。这棒击压到是内野的一个高飞球，
二垒手往前的去接，顺利的抓到了这个打者，形成三出局，结束这个半局9-2，独行落后。今天在台中棒球场有两场D组的比赛持续的要进行，这场由陆星中学出战英歌工商的比赛来到7局上半，英歌工商目前是暂时7分的领先。那他们其实在打击的火力有第一局就得到了5分，但是后面的分数从第四局开始就是没有再得任何的一个分数进账。也说明了第三任的投手李成汉是投得很精彩，自从他上来以后是一出局三垒有人了，他还不让对方得下第三分了。没错，这个投手的内容是投得很精彩，所以要继续的在场上投球的。那在陆星中学的教练方面发现这头牛好用，继续的用，继续骑了。不过你现在如果换投手，就有提前被扣到的机会了，现在要观察是李成汉的一个体力了，体力是一个观察的重点。打击轮到的是第八棒施博源，施博源前两次上来打击有挥出一支的安打。所以球不用快了，要会动，会移动了 ，movement。他进本垒板的时候，他比较会动。就不容易被打到阿达里。抢到了第二个好球数，两好一坏。提前落地的挖地瓜，投了一个滑球了哈。所以如果英歌工商小要提前结束比赛的话，还要再得三分。看看有没有保送。满球数。现在 D 组是有两场比赛进行，他的球要打安打比较困难。在接下来第二场呢，将由三名高中出战苏澳海事。当然，软式组对木棒组，对，所以可以说是少数的软式组剩下的球队了。进入到32强，最后16强几乎都是木棒组的天下。很准嘞，两好三坏，又连投两个好球，缠斗是一个机会了哦。好球是没有动，哇，这棒子直接是被定住了。要入三分了，要入一分就足拼。几乎都没有办法有效的上，不适应了，选球都跟不上哦。而且他的球很刁钻。其实他是两好三坏的时候是连投三个好球。
控球还是蛮不错。嗯，不错。对啊，他开始会投得比较开，但是重要的好球他投得进来。打击轮到刘志军。刘志军在上一次上的打击是两好三坏的时候站着不动，遭到了三振。今天前面两次上来打击是都获得了四坏球保送。李承翰呢，上来投也投了五 K 了、哦，五次的三振了、哦，坏球。今天换了三任的投手，直到第四任的李承翰哦，现在也是稳定下来了。来了一个好球，一好三坏。棒子横过来做偷点，好了不？球数是两好球三坏球。嗯，但是注意三垒啊，守得比较深啊，想要占一个便宜、啊。王传佳在笑，嗯。这一棒是一个软弱的滚地球，要考验游击手的臂力。内安打。我刘志军的速度也是蛮快的。是。这个球啊，三垒手抢不到的话，机会就比较小。一垒出局，攻占到一垒。能够守二垒的速度都不会太慢，看看会不会到垒。进入到后半段的打击哦，英哥工商的长打也是逐渐的减少。嗯，那都投在外角哦，都投在外角。这一棒是一个左半边的反弹球，接外球再记好球一个，而且他的失投球比较少，第一任的投手失投球就比较多一点，李孟章哦，他失投球比较多。天地的挖地瓜，捕手有效的挡住。不过这局要注意哦，他的坏球率比较高哦，这投的坏球比较多了，要值得观察。跑者跑了，捕手接到之后往二垒传，来不及。杨宇威今天没有任何盗垒阻杀成功。哦，盗垒两次了哦，这速度很快。今天出局攻占到得点圈。嗯，这球哈、哦，还是球没有传到位了。这暴球还过人了哦，传的没有速度。哇，又保送。就如钟老师所讲了，这个半局对李承翰来讲会比较难投，坏球比较多。不是体力的问题，他可能以前也没有投那么多局数了哦，会不会换投手？但是要换也很困难哦，比较困难，因为上来的投手能不能够压制？谢谢。哦，换投手，背号十七号，决定做投手的更换。如新中学在今天的比赛呢，算是前面四任的投手李承翰投的最好，现在决定将由背号十七号的李成维来接替投球任务。来看一下李承翰前面的四局呢，总共是用了39个好球，31个坏球，被敲出2次的安打，投出5次的多三振，2次的40球保送，没有失掉任何的分数。嗯，他的好坏球很接近哦，所以他投得比较开了，比较有耐心了哦。
如果你打者没有耐心的话，去追打他的坏球的话，很不利啊。第五任的投手李成伟就要考验他的控球了。现在等于说再失三分的话，七局下半就是陆军中学最后的机会。对，要看看哦，这个投手，他的投球的内容。看起来控球还不错了，他是比较属于这个 overslow 跟四分之三中间的那个投球的方式啊。在牛棚还有另外一名投手在做准备。当然，陆逊中学如果这场是输球的话，就是最后一场比赛了，绝对会把所有的选手给压上来。打击的是第二棒赖胜雄。我去追打一个坏球，应该是有战术的发动。哦，这个脚程很快呢。哇，这一个盗垒成功哦。一二垒的跑者推进到二三垒。嗯。这看起来是一个打跑战术了哦。投一个坏球哦，就是换投手开始就发动攻势。这个球，哇，这个球捕手没有办法。其实捕手传得不错，投手没有再注意。嗯，好球。打击了赖胜雄，前面还没有安打。今天是三支零，又获得一次四外球保送。李成伟是今天陆逊中学的第五任投手。变速球啊，投一个变速球啊，结果是一个触身球，这个变速球没有控好。这个触身球也让英格工商七局上半攻占到了满垒。嗯，这个变速球，这个变碰到右打者投变速球，这个触身球的机会很高。因为这种球路是来面对左打者比较有效的球路。今天的应该是换人，看起来是有换人的机会，或是把汗擦干哦，然后再继续投，那看起来机会不大。哦，李成玉直接是脱衣服。的绷带啊，准备要冰敷了。嗯，所以看起来不让他做七局下半的投球工作，应该用球数也不少了，因为三振投的多，坏球。球数是一个好球，一坏球。现在是满垒。嗯，现在如果是一支 over 的话，比赛有可能会超过十分哦。偏低，嗯，压得低，好像是压得下来，但是没有下到好球带，形成了一个好球两坏球。连四五六局三个半局，英格工商的攻势都很安静，等于说是面对李成汉的投球是没有办法有破解之道了。但是现在投球已经换成了李成伟了，嗯，又是坏球。莫内修了，怕他补上而已。这样子压力就全部在投手的身上。这还是李成汉压得住了。一好三坏。出手做攻击。嗯。节奏有抓到，但是出棒的时候打到球的下缘。满球数两好三坏，
应该是要想办法来对决了。偏低，形成了四外球保送，在满垒的时候四外球保送哦是免费挤回来了第十分。嗯，这糟糕哈、哦，这控球哈、哦，又没有办法投出有效的球路。这个半局的攻势从第九棒的刘志军开始哦，接着刘凯伦获得四外球保送之后，也是连续两次的四死球出现。等于说是一支安打，再加上三次的四死球，得到了一分。打击轮到第四棒任宏伟，任宏伟今天还没有安打哦。应该说第一次打击的时候有一支二垒安打，现在就看他的长打有没有办法在这时候发挥出来。前一棒捞起来，在左外方向左外收，往后退，往后退，往后退，结果欧巴拉要清垒了。这支安打，这时候出现是价值连城，两名跑者回来得分，一垒上的跑者也回来得分。哇，又是一支三垒安打，这支安打带有三分的打点，这也要换投手啊，果然是被对方给突破了。前一棒可以说是一棒就把陆星中学给击沉了。也打下了这一局得四分了。林哥工商得到了第十三分，取得了十一分的领先优势了。哇，这个阿达里掌握得非常好。这球哈、真的是距离打得有够远了。这左外也又是一个顺风了，让左外手一点机会都没有了。所以这样子也达到了一个提前结束比赛的条件。打击轮到第五棒徐威成，徐威成今天是三之一，有一次的高飞西山打。这一棒送到是在外野。右外手去前来接，顺利的截杀出局，三垒上的跑者是没有动。打得比较浅哦，所以距离比较短哦，这三垒的跑者是不会跑本垒的哦。今天的任宏伟哦，可以说是长打火力发挥得非常不错，有二垒安打跟三垒安打。打击轮到第六棒刘志荣。刘志荣今天是四支二，所以今天总共五任的投手，只有第四任的李承翰有效的压制打者，我投了四局哈。内野的反弹球，早上游击手没有办法接到，这是一支安打。这支安打哈，内野高弹跳又弹出去的一个安打。刘志荣今天单场的第三支安打了，带有一分的打点，送回三垒上的任宏伟。这个半局银河工商得到了第五分，取得14-2的大幅领先。哇，这个球哈、没有捞到。所以一换投手就有点止不住了。对。啊，那人食歹巴肚，安尼挡袂掉，无落赛袂使，对吧？所以啊，这个投手的重要性哦，这场比赛可以看得很清楚。打击轮到的是林泽斌，林泽斌也是取代了原本先发的 DH 张成礼。捕手没有办法接到，让一垒上的跑者刘志荣是推进到二垒。刚好在这个半局呢，是可以说李成伟出现了比较多的四外球保送。重点还是投手的问题了哈。刚好又被
任侯伟敲出了长打，这样一棒就是杀伤力非常的大。哦，今天只有李成翰算是表现最杰出。我说明一件事情啊，你的球速不够快，但是你要有准度，还有尾劲哦。你有尾劲的话，又有一些变化的话，打者是不容易攻击的。没错。但是以这种投球的模式啊，他的球就会比较好打，因为他直球的威力啊，不够，速度不快，然后球又没有尾劲，就是等着挨打。所以同样的速度，其实有尾劲的就很难打。对对，会移动了。偏外角，还是得点圈的打击机会。球速是两好两坏。可以投一颗变速球了哦，因为他变速球应该也会投哦。应该是变速球，没有投进来，没有引诱性哦，形成了满球数两好三坏，所以会球路会的球路，但是投不到那个点上面的话就没有效果。对，可以说是球路的熟练度，还有控球。点外角，四外球保送。这个内容都不理想哦。这个半局英格工厂总共获得了四次的四死球了。对，一共给这个英格工厂十一次的四死球。下来，这五任投手这样投下来。打击轮到的是第八棒施博元，第五次的山上打击区，前面是四支一，在第一局的一次打击呢是蛮关键的。今天英歌工商在第一局得五分，第二局得一分，第三局得三分。接下来四到六局都是没有得分，但是七局上半呢再添五分，所以是取得了十二分的领先了。在昨天的两场比赛呢，分别是由东大体中出战崇义高中，是东大体中15-1获胜。那三星加上是5-1击败了花莲体中。这一棒是深远的左外野飞球，左外手往后去追，没有办法接到，又是长打的出现。又是一只欧巴哦。哇，杀伤力非常的大。三垒安打，这球好打了。左外也又是顺风，所以又是三垒安打，清垒的三垒安打。这个半局的第七分回来了。今天左外的安打真的打得很多了。哇，这一次其实蛮接近的哦，滑进去是几乎同时了。对，三垒手接球的位置哦，并不是很到位。而且传球的距离稍微短了一点，所以他要拉过来的话，会需要一些时间。打击的是第九棒，再看一次。他拉过来哦，垒包，你看他接球的位置哦，离垒包还有一段距离。这一棒又是在右半边的平飞球。这支安打再带有一分的打点，有点打不完了。目前棒棒开花，这个半局得到第八分了，是，有点打不完了。对，投手一个有能够顶住压力的投手，一下去以后又开始，整个的崩盘哦，
就像这位小姐拿着那个牌子棒棒开花了。对，真的是在第五轮哦，每一个打者几乎都是有上垒的，除了第五棒的徐威成之外呢，其他都不仅是挥出安打或是四外球保送。嗯，有换投手，这最后一个出局数一直拿不下来，现在在陆新中学决定更换第六任的投手来做投球的工作。由背号十一号的李玉维呢来做最后一个人次的收尾，应该说看能不能抓最后一个出局数。都给我就好了，都给我，谢谢。相对于今天的陆新中学总共是推出六任投手，在英歌工商这边则是只有吴成玉一夫当关，应该会有两任哦。对，可能在应该是说确定啊，要再继续下半，还要一个投手了哈。当然，就是钟老师所讲的，一场比赛的胜负就在这个投手上面。对，这个环节很重要哦，所以基层棒球的这些教练哦，不要只有练手背跟打击而已，投手要注意，一定要全面的来发展的话，这个球队会比较健全。打击的是开路先锋刘凯伦，今天反而是发挥的比较不理想，还没有出现任何的安打，但是有选到两次四外球保送。李玉伟一开场也是用一个坏球来做界面礼。外角123公里，削到了好球带。应该不会到垒了，领先已经15分了，所以也是要打7下。但是你抱走的话，他就一定会跑。哇，有点又投不进了，这糟糕了。旁边在热身的时候也是暖了蛮久的一段时间，现在没有人在牛棚了，应该他就是最后一任了。嗯，毕竟剩下一个出局数。这一棒是左半边的界外球，满球数两好三坏。这一棒打得强劲，扫穿了中间防线，继续的补刀。嗯，说实在的，这个也打得很精彩。牛都被杀光了，全部都变成牛排了。这个除了第四任的投手李成汉之外，其他全部都是大失血。打击轮到赖胜雄，今天对肖教练来讲也是把所有的牛全部都用上了。当然在台中棒球场的天气非常的好，太阳也是逐渐的在往下走。这一棒是一个平飞球，二垒接到之后轻松的传游击，形成了三人出局，不过这个半局得到了8分，17-2，暂时英格工商领先。
这场比赛轮到陆勋中学最后的反攻机会了，来到七局下半，目前是有十五分的落后。哇，在七局上半可以说是第五任的投手李成威上来接替之后是大失血，一口气哦，总共失掉了八分，让两边的比数来到了十五分的差距。在这个半局，英歌工商要换上后援投手朱瑞恩来接替原本的吴成玉，那他也是今天英歌工商的第二任投手。这捕手也换人啊，也换二号啊，林玉彤。对今天陆勋中学来讲呢，只有在第五局下半得两分，但是今天打击完全是被封锁，最主要还是投手的崩盘嘛，总共是用了六任的投手。打击的是林鸿修，林鸿修今天担任第六棒，前面是二之一。所以就看七局下半陆勋中学有没有办法多得一点的分数了，就也不要输得这么多。这个投手啊，这个、领先十五分了，就是投进去了。直接是一个投手前面的反弹球，传一垒，抓到了林鸿修，形成了一人出局。这领先十五分了，就看得出来投手的控球，因为你十五分是比较没有条件的要投四坏球。对，这个球就投红中的了，这就对了。在陆勋中学要更换代打，由背号十五号的严胜明来做打击的工作，取代了原本的第七棒周正颖。今天前面的周正颖是两次都遭到了三振。嗯，对，要去天母没有问题了哈。对。嗯，应该是学校的老师了，跟校长说可以排代课吗？哇，这个们应该是没有问题了。哎，对，很会抢镜头。嗯，从这边呢、啊，透过我们的转播来跟校长发声。当然，这一次英歌工商的表现呢、哦，也是前面三场比赛，应该说两场，包含这场比赛呢，预计也是会拿下胜利。嗯。对，精彩啊、哦！这应该都是可以攻击的球了哈、哦。现在选球意义不大了，因为投手也就是要投进去给你打了。形成了良好一坏。今天的陆勋中学呢，就在第五局的下半得两分。这一棒扫到是在中间方向，二垒手移动过去应该是掌握住了，一个内野的高飞球顺利的接杀出局，形成两出局。嗯，偏高的球打到球的下缘，投手的直球还蛮有违禁的哦。这个在高的位置很容易打到球的下缘，来接下来有代打，哦，应该不是代打，哦，邱伟轩哦，原本的第八棒了。邱伟轩今天有一支安打的演出。在上一次上来呢，是挥出了二垒安打。球数一个好球，没有坏球。
当然朱瑞恩呢可以说是在做最后的收尾工作，也蛮顺利的，形成了两出局了。今天陆星中学总共只有敲出五支的安打，手背上则是发生一次的失误，来了一个内角变化球，球数是两好球一坏球。走外角的位置，两好两坏。嗯，投得比较开，几乎都是直球了哈。这一棒捞起来，在中间方向，结果在两出局之后。陆星中学还不想这么早放弃，敲出了一支安打。这个直球打得不错，又都是直球了哈，就往中间投啊，被打成安打。这个内角球出棒的很有技巧。接下来第九棒呢，现在做代打的更换，也是把其他的选手给放上来。因为这是等于说这场比赛如果输球的话，就是陆星中学这一次黑豹旗最后一场比赛了。由背号三号的陈永山呢来接替打击的任务。来了一个好球，123公里，所以还是投进去了，都有15分的领先，也不用想太多。今天英歌工厂总共团队出现了13支的安打，得到17分。再来一个外角球，哇，这个控球啊，还是，其实这个球也很接近，这朱晨没有给而已。形成了一好三坏，左半边的界外球，投手现在是把好球给补回来，两好三坏，满球数。今天陆星中学一共是派出了多达6名的投手，所以投手要加强。如果投手能够加强的话，这个球队就会有竞争力了。其实今天的输是应该是输在投手了，因为太多的四坏球，11次的一个四坏球。结果是偏低。现在这个英歌工厂呢？第二任投手朱瑞恩在7局的下半还要上演一个小剧场，哇，挤成了一二垒有跑者，这应该是没有什么大问题了哈。那两出局了，一二垒有人，那回去教练会念的说：“哎呀，这回那个 campo 上，可能是这样的而已。”主要有时候想。丢进去没有这么容易了，投手有时候在场上的情况的时候，想要投好球。你是科班的，就要有这种水准了。这一棒是一个中间防线的传越安打，三垒上的跑者是停了下来。这个跑会出局哦。这没有放弃哈，变成满垒，又是一支安打。连续的安打出现了，这半局
现在陆行中选的攻占了满垒。对啊，陆军的打击啊，没有什么问题啊，应该还是投手要加强，要变成重点。打击轮到第二棒的杜家荣，杜家荣今天是三支零，吞下了两 K。嗯，投球内容不理想。如果说这个第七局没有掉那个八分的话，这个比赛还有的看。但是掉了那个八分了，就完全没有机会。好球进来，打者没有出棒。挥棒落空，嗯，来了一个变化球，这个就是跟篮球一样哦，这第四节落后三十分了，等于说是垃圾时间了哦。那现在这个时间就是守方能不能够把这个据点写好。哦，最后的一个外的球很接近哦，但是主审也不喜欢，嗯，形成了两好两坏。这个球投球没有什么威力哦，这个球速差不多一二五。但是这个球又投得很开，所以有四坏球的机会。投进去的话，这个被打到的阿达里的机会又高。这是一个界外球，因为他的球要让打者挥空不容易，就是没有什么再跑了。嗯，因为这个内容啊，这个再被打安打也不意外了，丢接的安尼尔。都是有办法持续的跟到，不容易挥空了哦。你要知道，这个陆军这些打者的基本能力也都很好，主要是受制于吴成宇的一个压制。这一棒捞起来是在一垒方向。结果一垒手接到之后自裁垒包，抓到了最后一个出局数。中场呢，一个攻上就是以17-2的比数击败了来自屏东的陆兴中学，获得比赛的胜利。攻上获得胜利之后，是在D组已经晋级了。那当然D组今天是有两场比赛的进行，在接下来是由三名高中出战苏澳海事的比赛，持续要来带给大家。今天英哥攻上的表现蛮不错的，打击有发挥的情况下，搭配的这个投手吴成宇很有效的压制。来看一下，在接下来的下午4:15将由苏澳海事出战三名高中，也请大家呢记得锁定我们精彩的转播了。那同时今天再一次的恭喜英哥工商最后17-2获得比赛的胜利，同时今天的转播要在这边告一段落，谢谢陈明天奖评，谢谢，我是张扬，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比赛再见，拜拜，再见。
比加油，教练他说 Let's go。卡丘还对我 say hello， 我忽然哑口，因为他是下钩。一直按打，一直一直打，一直按打，一直全雷打，一直按打，一直一直打，一直按打，一直全雷打。我相信。家